谷歌近日公布台湾2022年度搜讯排行榜，今年疫情影响扩大，防疫转线1922位快速窜升关键字帮手，快筛地图、疫苗预约等疫情相关议题持续为台湾网友关切。另外，正在卡塔尔如火如荼举行的世足赛和加入全新队伍扩大联盟阵容的中华职棒两项体育赛事也拥有高人气讨论热度，分别入榜。今年地快速窜升人物排行榜，反映台湾网友对于影视娱乐的高度关注。艺人林志颖发生重大交通意外事件，引发民众关心，并集气给予祝福外，名人感情世界动向与周边新闻也同时备受注目，包含大 S、具俊晔与呛尼戴普也纷纷上榜。综艺天后李晶晶宣布正式回归，出席直播平台活动。未来除了有新节目，在直播上卖东西，令人相当期待。被封为直播教主的丽晶，被问到如何看待大 S 前婆婆张兰在直播卖酸辣粉，她则说：“我叫天后，她就叫祖奶奶了。她掌握了一手好的流量密码，她知道什么可以吸引很多人进来。”张兰在直播间不断呛声，双层流量，还会模仿具俊晔和大 S 的行为或造型，果真开出亮眼的销售成绩。丽晶对此笑说：“不可否认，张兰直播带货是成功的，其他的我们不好评论，成功与否对与错，我可能不会这样做，因为我还想做人，不想被追杀。”对于粉丝涌入张兰直播，他自叹不如把点帮上演的时候就有几万人进来，我真的没办法。至于大 S 和汪小菲的婚姻问题，丽晶则以朋友的角度希望大 S 加油，并有说透过韩国经纪人和具俊晔传讯息，他应该没有问题。张兰在儿子汪小菲和前媳妇大 S 风波爆出后，就不停透过直播间呛声。不止如此，几乎每天都开一整天的直播，期间还会模仿具俊晔和大 S 的行为或造型。当销售成绩一亮出，被网友说是这次事件最大的受益者。张兰在儿子与前媳妇的争吵般上台面后，一开始只会在直播间回应或呛声，事后进阶成模仿具俊晔当 DJ 的样子，踩着高跟鞋激动晃手的模样十分滑稽，很快就吸引更多人收看。结果玩上瘾，陆续扮成光头，奇异笔画钻戒模仿大 S 和具俊晔刺青对戒，刷爆米花模仿大 S 过去的破格造型，模仿具俊晔脸上抹刮胡泡，还直接买起了床垫、卤蛋，并学具俊晔做手工宝用牛仔裤做包包。不少网友对这种可耻的行为表示分开好，低俗没品，蹭流量妹，完没聊，梁木子都疯了，过分，人家也是别人的儿子。